关心发现金的消息，对着全民拢发现金1万块的代志，行政院进前表示讲，将伫关税税率最后确定了后，提出特别条例修正案，并且纳入排除好业人的条款。针对这点，听讲民进党的党内有杂音，这个民进党的立委柯蒂结言讲，所谓排除条款会当改做鼓励好业人卖领来代替。若国民党立委谢龙介是强调讲，全民拢发1万块，不是运费，是还税移民。陈世忠跟年骨底行政院长杜永泰今日参加军人节建军记者会，不过民众嘛是上关心普发现金1万进度够大。行政院进前讲会伫咧关税税率尚未数据出来，提出特别条例修正案，不过会有排除好业人的条款。对这件代志，传出民进党内部有支持处处的声音。的确是一个比较复杂的问题，我也可以建议，就是说我们如果不排富，但是鼓励富人不领，或者是鼓励富人领的去做社会公益。截至目前为止，我们并没有进行这个议题的实质的讨论。每一个委员因为他所在的选区或者是他的专业的方向，他可能会有不一样的意见。另外，嘛，民进党的内部人士讲，立法院增加税出违法违宪，所以嘛是需要由行政院提出临时通过的修正案，是到第二边特别预算未来得当依照行政院版本普发现金。这不是预算案，这次通过这个是法律案，这并不是给予恩惠这是属于退税于民。案子来了都可以讨论，朝野可以针对这个，大家都可以讨论。那排富排到什么程度也可以讨论。1万块钱到未来未发学生安怎发？入面3读通会10月底前都要进行，不过针对方案嘛是个也未巧可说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